险了。坐拥五亿身家的赖姓男子，就是在这栋大楼外被人发现倒在路上。四号上午登记结婚，短短两小时便被发现坠楼，引发外界诸多揣测。这个都是有阴谋的啦，因为他很多钱。检警在陈尸地点的阳台栏杆采集到手部、脚部攀爬痕迹，正逐一比对指纹。死者母亲怀疑儿子死因不单纯。为什么只有擦伤而已？一般大楼坠下来应该会骨折、头颅破裂。妈妈控诉儿子坠楼地点就是夏姓代叔名下房产，夏姓配偶则告诉警方，当时他先去洗澡，出来就没看到赖姓男子下楼找人，才发现他已经坠楼。他们的公款都是给那个代叔的爸爸做的、所以之前有看过这个代叔的账吗？死者母亲指控夏家在案发后处心积虑，锁住30笔房产全状不放，为何儿子会与长期协助办理房产登记的夏姓代叔之子登记结婚，他实在想不透。面对指控，夏姓男子在接受网络媒体询问时，他说妈妈他们当然有他的立场，才会说了那些话，但这件事并不是事情的全面，22号会去开侦查庭，到时候一一跟检察官说清楚，厘清未解的谜团。三立新闻杨静。